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曲远。Hello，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云哥。好，今天要来讲的是接上一次的那个双病毒的另外一部下部，叫那个多瘤病毒。对 AVP。我们上一集讲那个 PVFD， 然后有兴趣的可以去看一下。那这种话题在谈哦，都是一些经验跟你们谈。那第二个东西，它比较不容易察觉。它也是由采集羽毛采血。然后去实验室或交由一些专业的单位去化验，这个是第一个你能了解的。为什么我说第二个多瘤病毒不容易察觉？因为它是长在体内的。你体外有病变，你看得到哦。那你体内你哪知道它怎么了？你就算癌症3期的人，有时候他在路上在走路也是正常你怎么知道他癌症3期？有的时候都检查癌症末期了，然后已经最后2个月，你癌症末期你还好好的，那你知道这种内部的病毒多厉害吗？它侵犯到你整个攻占你的全身的时候，你还有办法很正常的在行走，所以它是会慢性死亡吗？还是暴毙？它后期会产生慢性，或者是瞬间就暴毙，也有可能。这个答案它没有一致性的答案。那多瘤病毒就是在你鸟的体内哦，各个器官它会长一种很小的那种气泡，很像气泡那种水流，各个器官会去分布。那你分布的少，就是它那个病毒攻占的范围还小嘛。那如果它分布到整片的时候，那代表它的病毒公布的范围就已经很广了。那个就是你几期、初期、中期或末期，所以这个有分这个。那你看哦，内部的东西没有办法检测。那多瘤病毒一般，要么就是由那个防疫所那边可能有人带回去一些尸体解剖，你可以看到，或者是动物医院你可以看到那些解剖，里面都有。它打开真的那个内部器官都是一颗密密麻麻的，然后有点疱疹这样。那个就是多瘤病毒的一个，所以它是属于内病啊。另外一种是属于外病。得这2种病的人不要到处乱跑。他的鸟，你家如果有养第2只鸟，我建议把第2只鸟送给人家领养。送给你信任得到的，你就领养那一只双病毒。因为你同时家里有一个肺炎的人，你跟他住在一起，你要怎么保证你不会中？很难吧？不可能吧？不可能嘛 ，impossible 嘛，impossible，不可能。好，对啊，所以你要切记，家里有2只鸟的，你另外1只可以给人家领养啊。你要去看它的时候，我建议也是洗个澡，因为你摸完这只鸟，你千万不要再去碰你的鸟宝，那个非常危险。它的传染途径也是借由一些唾液、食物、水源、器具咬过的器具、玩过的玩具。你想得到跟它有碰过的，你全部都要给它消毒过。这个多瘤病毒一般你们比较少见，所以都由检验单位那边发现，然后由那个采集的报告直接跟你们讲，这只鸟可能有问题。那你们借由也是我跟你讲的精神的那个去治疗它。精神治疗跟营养治疗。精神上支持他的治疗，你不用用异样的眼光去看他，因为那一个事主啊，上一集有跟你讲那个惠宇镇那个事主，第2只灰鹦鹉，他听到那时候是小鹦鹉小灰鹰他一直哭女主人一直哭，我跟他讲，你不用担心，你不要把它当作是一个很异样的鸟，它只是掉了一些羽毛，你不要用特别的眼光去关注你的鸟。他用这种心情，我教他之后，他往后4年每天都很开心跟他陪。他陪到他4年要走的时候，我讲白一点，有的人初学者啦，像我们那个朋友阿红，他说他养过很多鹦鹉。那个69只灰鹰，人家双病毒养4年啊，以我那个好朋友阿红他可能以他的功夫，可能养1年就挂了。所以你看，会养的跟会中病毒的，病毒不一定会先死。你现在还死哦？阿龙已经被我打死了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